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的礼拜就3分钟后就要开始，请咱别烦心。同时也请咱将咱的手机关机，也是切做飞行的模式，以免咱伫礼拜进行的中间来使用。以上提醒，多谢大家。你牵他手的，你掌权在全地。伟大的神，创造天地万物的神，风浪之中保守我们，困难中我依靠的神，奇妙的神，不住高唱敬拜我神，相信你要医治我们，呼求你来拯救我们。我们的神，我们的神，伟大的神，奇妙的神，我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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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神，伟大的神，伟大的神，奇妙的神，伟大的神，创造天地万物的神，风浪之中保守我们，困难中我依靠的神，奇妙的神，不住高唱敬拜我神，相信你要医治我们，呼求你来拯救我们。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今仔日咱倒转来到伫上帝内面，咱是幸福的，因为咱是上帝所拣选的百姓。伫以弗所书伊有安尼讲，伊讲照着基督，伊会听伫咱的中间，伊关拣选咱，所以咱毋是外人，嘛毋是人客，咱是伫上帝国度内面，就是共一家的人。阿们吗？阿们。你甲隔壁人，你会讲，咱是共一家的人。咱是共一家的人。倒一家就是上帝的家，就是永光教会，就是咱属灵的家。阿们吗？阿们。所以咱伫遮的自集是相当有意义的。咱伫遮的自集是奉着耶稣基督的名，所以咱才有这个福气伫遮来自集。咱伫遮要金丝俄勒，咱的天父耶和华上帝。咱伫遮咱要来看见耶稣基督伊十字架的救恩，怎样伫咱的身上来成这个救赎的功劳。咱的身躯的病痛，透过耶稣基督来医治。圣神伫咱的内面来启示对咱讲话，互咱会当行伫上帝的真理的道路内面。阿门。阿门。所以咱信主的人，比伫外口一切人，搁较有属灵的福气。阿门。这个是无需要邀请咱，咱要同心同意来讹乐咱的耶和华上帝。咱请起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来喊话3摆，哈利路亚！有圣神充满伫咱的内面，阿门吗？阿门！来，咱做伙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就是哈利路，就是俄勒亚，就是耶和华。所以哈利路亚就是俄勒耶和华。咱来喊话哈利路亚，来哦！将咱的正手举起来，将咱的正手举起来，哈利路亚！1、2、3，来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哈利路亚。咱来邀请圣神来内住伫咱的内面，哈利路亚。
哈利路亚！相信阮邀请你，邀请你，相信阮较无你，信心阮较无你，相信阮欢迎你。信心阮欢迎你。有特别久的时间，咱甲圣神的祈祷，圣神充满伫你的内面，互你今仔日的敬拜充满甜蜜，充满快乐，充满喜乐。伫你敬拜俄勒的时，一切的快乐、病痛拢离开，因为上帝讲，俄勒就是敬拜伊，俄勒就是进入到伫伊的内面。俄勒就要直接对伊得到迄个医治的功效伫你的内面，阿门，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而且这时咱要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咱三甲来祈祷来，请。愿天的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狱，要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阿门。到伫迄个日期，上帝伊诚做咱万王的王、万主的主，阿门吗？阿门。咱来甲隔壁，咱来甲伊讲，咱讲。上帝是咱的万王的王，万主的主。上帝是咱万王的王，万主的主。阿门，阿门。哈利路亚！咱做伙来，我让咱的上帝。上帝计算咱，上帝陪伴咱。就是一个时刻，带着主盼，走遍世界全地。咱他所在地，万民拢要归有你。就是一个时刻。
耶和华是咱上大的源头，咱做伙来赢。你我一定有一水，你我的地里我也无所希望。虽然有时阵我是心软弱，总是有一项你愿拢袂改变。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我会呼吸到永远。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我会呼吸到永远。你我的灵真水，你我的地里我也无所希望。虽然有时阵我是心软弱，总是有一项你愿拢袂改变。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我会呼吸到永远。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我会呼吸到永远。虽然有时阵我是心软弱，总是有一项你愿拢袂改变，你愿拢袂改变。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上帝是我的力量，我会呼吸到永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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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永远。到永远。哈利路亚！耶和华上帝是咱的归来源头，是咱的关台，阿门吗？阿妹。耶和华上帝是听咱的主，伊永远袂放弃咱。咱用这首诗歌来后落伊。我的福音来，有你
伫困境内，有你阮的扶持。当我相信希望，主听无放撒我，有你听的光照，我得着力量。当我伫风雨内，有你甲我徛起。当我伫困境内，有你阮的扶持。当我相信希望，主听无放撒我，有你听的光照，我得着力量。我爱你，尽我全心全力全意，定要高举你的名，我本对无怀疑。我爱你，尽我全心全力全意，伫你行的路站，我跑走无放弃。当我伫风雨内，有你甲我徛起。当我伫困境内，有你阮的扶持。当我相信希望，主听无放撒我，有你听的光照，我得着力量。我爱你，尽我全心全意全意，定要高举你的名，我本对无怀疑。我爱你，尽我全心全力全意，伫你行的路站，我跑走无放弃。生命伫你无地交困苦，心内患难无地交希望，将是小看的艰苦的成就，奇迹无比意外的营养。生命伫你无地交困苦，心内患难无地交希望，将是小看的艰苦的成就，奇迹无比意外的营养。我爱你，尽我全心全力全意，定要高举你的名，我本对无怀疑。我爱你，尽我全心全力全意，伫你行的路站，我跑走无放弃。亲爱的兄弟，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十字架的听，互咱伫咱的人生的跑走的路站，无定你即马是50岁、70岁到90岁，拢有上帝充满的恩典伫咱的路上，这是极其奇妙甲丰盛。咱只是咱要来祈祷，咱要来为着咱的咱今仔日特别有咱的培育培育学校，有14位要毕业。咱的教会透过培育学校，有系统安尼甲因训练起来，差不多爱1年半的时间，就亲像伊去学校读册，爱读1年半的时间。这个人训练出来了后，拢成做咱永光教会随时要受采用的精兵。阿门吗？阿门。所以咱要为着这14位毕业生，伫等的第2场的时，
因要来举行毕业的典礼，所以咱为着这14个，会当搁一摆有一群的精兵要互上帝来使用，咱有欢喜无？阿门吗？阿门。所以咱为着这个学生，咱来祈祷，求上帝，互因起调因的信仰，掠迄个基础的听，继续听教会，听百姓，听咱所有的人，服侍咱的教会，服侍上帝国度。阿门吗？阿门。咱这时咱要举起咱的正手，来为着这14位毕业的学生，咱开声来祈祷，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是主，阮阿乐你，主啊，你的听伫阮的空间，主，阮要为着这14位毕业的学生，就是主你来带领因伫阮英国教会，因了解教会意向，主啊，因当专心全意要跟对主你的脚步，主你守住你的圣心伫因的内面，主，阮感谢阿乐你，互因真侪上帝国里头，这世代是上帝你所欢喜的，互因会当愿意会当伫主你的内面听条你，主啊，将你的话会当启示出来，感谢阿乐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要特别来为着白听的人来祈祷。咱伫球报内面有几位，特别是最近身躯的状况，咱特别要来为着咱的国民长老来祈祷。国民长老伊最近伫胃的内面有发现瘤，所以拜一要入医，拜二要来开刀，是胃的部分。咱为着国民长老来祈祷，上帝的确互伊忠心的劳碌会当得到医治，阿门吗？阿门。还阁继续为着咱的信志长老来祈祷，信志长老上帝互伊非常的勇敢，阁有真水的见证，伫软弱、伫四面拄着困难的时阵，总是无失望，阿门。阿门。我说好参修嘛，有看到咱的美丁姐来伫遮是敢有？美金姐举手一个美丁姐足久无来啊，哇！美丁姐感谢主，咱嘛为着美丁姐的身躯来祈祷。伊今仔日会当来，实在是身躯上好的时阵，对吧？呀，咱为着这个特别提名来祈祷，阿门吗？阿门。举起咱的正手，用咱上帝守住咱的官兵，来为着因病痛祝福祈祷，伊就要得到医好。大家开声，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阿乐主，主啊，你互阮有祈祷的官兵，有祈祷上帝你来的能力，阮为着国民长老，为着阮的信志长老，为着美金姐，主啊，还有其他病痛兄弟姊妹，上帝你的灵甲因同在，医治的归来伫因的身上，阮因有啥物款的病痛，阮奉耶稣基督名来宣告。这无属于你的细胞，拢来一起除去。主你是不是加保护来洗清，互因伫因的身躯的中间，拢有上帝你圣洁的智慧。主啊，阮感谢阿乐你，因为你是活贵咱的，阮伫信心的国民，也是伫阮的每一天，每一个兄弟姊妹拢要同领受上帝你上天的福气。哈利路亚，阿乐主，哈利路亚。
伫你行的路站，我跑走无放弃。阿门。阿门。哇，咱的儿乐实在是非常的美丽，对咱心底唱出来的歌，就算讲你五音不全，悬的唱袂起哩，加讲袂落的，总是上帝伫遐甲你拍鼓啊，讲我的后生，我的囝儿查某囝，恁儿乐的声就亲像天使遮尔水，阿门。阿门。甲隔壁的你甲伊讲，你儿乐的声亲像天使遮尔水。你儿乐的声，亲像天使遮尔水。哇，感谢儿乐主，咱搁一摆将咱人类会当做拍扑的声归互咱的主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现在请坐。愿咱的敬拜甲学乐，诚做芳芳的祭摆咧伫主宝座的面前，伊的确欢喜来接纳。兄弟姊妹，伫即个时阵，咱要三甲来共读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圣经使徒行传第2章第1节到第8节，以及第12节到第13节。咱要三甲来共读，请。五旬节的日到。门徒拢聚集伫一所在，忽然有声对天顶来，亲像透大风，充满因伫坐的规间厝。阁有亲像分开的火子对因出现，烧伫逐个人的顶面。因拢受圣神充满，照圣神互因的才能，开始讲别种语言。迄时有一寡虔诚的犹太人对世界各国来，住伫耶路撒冷，听到即个声响，众人就拢聚集活来，因为逐个人听到门徒用因本地话对因讲话，煞硬去，因就惊阁奇怪，讲：你看，这个在讲话的。敢毋是拢加利利人？咱哪会听到因拢用咱逐个人住的所在的语言在讲话？第12节，大家就惊阁戆影，问来问去，这是甚物代志？有人起笑讲，这个人是啉新水得醉，新酒得醉。以上。愿上帝的话，诚做咱逐时阵的帮衬，也做咱的天星，做咱的开力。接着，咱要请咱永光教会本堂主任牧师周信阳牧师来证道。伊今仔日所要分享的题目是“甲圣神同行”，甲圣神同行。咱请周牧师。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咱会当组织伫遮来敬拜。看到咱兄弟姊妹穿插真好势，来到伫上帝面前敬拜服侍伊。我想这是上帝所欢喜，也是伊感纳咱敬拜一个真重要的一个理由。牧师特别看咱兄弟姊妹伫热天的时阵，咱的衫穿的就较白色的对无？吼，较淡色，这。对咱来讲，对会感觉较轻松。对人来看嘛，感觉讲加足活泼的吼。无论安怎，咱有透过咱的服装，咱嘛是在甲人讲，咱是信主的人。咱清楚，咱的所有一切的行为讲话，拢是要见证迄个真可爱的上帝伫咱的生命中间。所以咱感谢主吼。好，这时阵请咱举起咱的正手，咱做伙来宣告来。永光教会是归属上帝、活出基督、活靠圣神、充满荣耀甲能力的教会。阮的确要成全圣徒，活出命定，力行普世宣教的异象，互主的荣耀充满全地。阿门，阿门。这是上帝互咱永光教会的异象，嘛是一个使命。望上帝继续引带咱，互咱众兄弟姊妹伫即个异象内面真清楚。咱所要建造的是甚物款的信仰？咱所要做伙三甲
来建立的是什么样的教会？我想，咱伫即个世界内面，咱有看到真济的宗教，嘛有看到真济的教会。就咱台北中会来讲，咱就有差不多要到100间的教会呢。而且若佫包括七星中会伫新北即2个中会来讲，包括宜兰来讲，就要将近180几间，180几间的教会。那安尼，咱就求上帝帮助，伫即个世代，上帝要使用的教会是甚物款的教会？咱是毋是有行伫伊的旨意的顶面来顺探伊？我相信，咱若行伫伊的旨意顺探伊，伊就要使用咱伫即个世代做光做盐，伫即个世代要互咱会当有气力高举十字架，吸引万人来到主的面前。阿门。所以咱感谢主，今仔日咱做伙透过这段经文，检测真实，总是咱做伙来思考，伫这个时阵，伫咱的教会，咱所努力的，是毋是就得合上帝的心意？啊无，这咱会当好好来思考吼。真欢喜，今仔咱的教会要举行咱的培育学校的第14届的一个毕业典礼哦，吼。拄仔咱潘牧师有讲，即届有14个人吼。咱知影嘛？对第1届到14届，拢总有几个毕业生啊？咱毋知对无吼？到13届是140个，安尼到14届拢总偌济？154个啦，对无吼？佮加14个啊吼，佮加14个，所以咱就会当看见。即个对咱的培育学校毕业的，咱的兄弟姊妹，即个因拢差不多伫咱的服侍的职位内面来尽因的气力，伫服侍上帝，伫引带咱、陪伴咱来敬拜这个真个活的上帝哦。所以咱感谢主特别对咱第6届开始，对第6届开始咱有来毕业生有。穿即个毕业袍对无？好，即个毕业袍，咱甲伊称作是门徒袍哦。穿即个门徒袍的意思就是讲，伊对原来的信徒诚做门徒，好，对原来的信徒诚做门徒了，伊就安那会当愿意决意要跟对耶稣，也愿意一生要学习基督。哦，这是咱所会当真清楚。咱所即个毕业生后来所带出来，伫信仰、伫生活内面，因真清楚的一个目标。所以，咱的教会上帝互咱的即个真理的实践，拢是安那是成全每一个年龄界的阶层的哦。所以，咱讲伫咱的耳目内面，因讲安那讲得爱说耶稣所说，对不对？做耶稣所做，好伫咱的青少年呢，青少年因的领袖是啥物？就是耶稣给的我都要，耶稣要的我都给，安尼有赞无？咱毋捌听过吗？有无？毋知吼？这青少年的哦，咱做伙来讲一个，我讲一个哦，移动的是。说耶稣所说，做耶稣所做。来，这回来讲，说耶稣所说，做耶稣所做。哇，这是咱的儿童，互因有伫信仰、伫生活内面互因知影，因着爱讲什么款的话，而耶稣讲话嘛，爱做什么？做互耶稣欢喜，合耶稣心意的哦。青少年呢？青少年讲。耶稣给的我都要，然后呢，耶稣要的我都给。咱最后来讲来，耶稣给的我都要，耶稣要的我都给。阿门。嘛，互青少年了解，伫这个世界，特别伫物质的世界，伫因的同侪内面，有真济伫物质的生活的一个期待一个追求。总是无论安怎，咱知影，咱一切好处拢不在上帝以外嘛，对无？
所以互因有建立这个信念。哦，耶稣要的耶稣给的我都要，耶稣互我的我拢愿意接受。哦，若是出自耶稣的，可能就是来看，无一定是真顺利的哦，总是一定有上帝有耶稣美好的安排甲旨意，敢是？哦，所以若是耶稣要互咱的，我拢要爱；若是耶稣要期待我互伊的，安那，哇，我拢愿意哦。吼，所以咱互青少年有即款的信心，即款的信仰的中心，这对咱的教会、对因的家庭、对因的未来来讲，拢是一个极大的一个祝福。所以兄弟姊妹，咱安尼就会当真清楚，伫咱的教会内面有真清楚这个信仰的一个学习的过程，嘛伫每一个阶段，上帝拢帮助咱建立一个真正确的信仰啊，嘛对信仰来建立一个真正确的价值观啊。差不多真侪教会对南甲北吼，伫咱台湾拢知影讲，咱永光教会有培育的有培育的学校啊，所以真侪人牧师啊是中级，就问我讲，朱牧师，啊，恁永光教会是用什么款的系统在做门训安尼吼？啊嘛有人就问讲，朱牧师啊，到底吼，我嘛听足侪的门训的课程啊。啊，到底恁的教会的培育学校的特色是啥物？兄弟姊妹，即使若有其他的教会的同工会友问你的时阵，你知影要哪个回答无？知影无？哇，这咱会当好好来思考啊，互咱知影，因为这是上帝授予咱永光教会一个真水的一个信仰的资产哦，吼啊，咱的教会。所有的门徒训练的这个系统，咱对原来开始拢无，后来啊，咱有去学习韩国的丰盛长老教会金圣坤牧师所推广的这个双语养育系统，啊，咱教会的牧师啊，甲3位长老有去完整来接受训练哦，啊，然后了后啊，经过牧师的祈祷啊，小会大家看做好，啊，咱教会有塞一段时间，差不多塞2年，塞2年，啊，总是塞2年了，感觉讲，这若是一个课程，啊，到底迄个核心伫倒落，会当帮助咱伫即个信仰会当较活泼无？牧师在思考即个，啊，然后上帝就互咱的潘牧师有机会去到伫加拿大的宋泉，伫遐来学习即个灵性的生活即个部分，啊，对圣神的领受，有搁较深的去体会。啊嘛，共即个时阵，牧师啊，伊转来了，啊，阮就去训练即部分，会当更较了解。然后就甲遮个搁放伫咱的遮个培育的系统内面，啊，最后牧师家己完全搁重新来整理咱家己的培育的学校遮个课程的时阵。就将咱的教会历史，长老教会精神真重要的物件，悠然放伫迄个内面。意思就是讲，咱的即个培育的学习的内容啊，是完全根据咱长老会的精神啊，咱永光教会历史来建立一个正确的一个教会观。所以这受咱即马的完整，当然大概2年左右。牧师第个重新思考，对需要改、需要调整的时阵，比如讲，牧师期待伫今年嘛，佫有时间，会当佫甲遮个课程一佫来思考一下。到教会即摆的现况，因为咱的教会因为有即个啥物幸福小组，有即个报道的功能，所以有真侪新的会友入来。因对无信开始进入，要安怎，互因伫即个课程内面会当真紧。年半就会当来明白所信的是啥物。哇！这对咱教会来讲，这嘛是上帝互咱伫这个时代，咱好好来思考的。所以，若是安尼，咱的永光教会培育学校到底咱的特色是啥物？这咱会当思考。意思就是讲，本来双语养育系统韩国的系统来了因本来韩国的教会对追求圣神这部分是真自然的。
每一个人会向方言的祈祷嘛真自然。因的教会本来迄就是本来因的 DNA 所以伫即个训练的内面，因无训练即个物件，因为已经拢会就毋免搁训练啦嘛。所以伫即部分有较欠缺无训练即部分。毋过咱台湾教会伫即部分确实较无遐多。咱台湾的教会较牛的是啥物？学老较牛，吟诗学老特别伫咱长老会的传统内面，咱上介牛的就是吟诗学老。哇，若是唱这个圣诗，哇，大家拢唱四部对无？无论去到底拢会当唱四部。牧师我嘛是啊，对一条歌要唱四部无问题。我负责唱3部，毋是讲1、2、3加起来3部啦，是男性的观音的啦，是。这就是咱过去长老教会建立一个真水的。哇，总是伫祈祷内面，伫圣神这部分咱需要更较努力。所以伫世界，大家知影，台湾的教会是俄罗的教会，韩国的教会是祈祷的教会咧。哇，所以咱嘛是伫学习因的祈祷的精神用心来帮助兄弟姊妹。所以咱永光教会培育的学校的特色到底是啥？我会当讲咱就是操练一个甲圣神同行的一个基督徒的生活啦。咱在操练就是互咱每一个基督徒永光人，拢会当逐日甲圣神同行。要哪会当甲圣神同行？真简单，就是你爱去领受讲圣神偌乐意甲咱同在，对无？那圣神甲咱同在，圣神会光照咱，圣神互咱温暖，圣神互咱安慰。圣神甲咱提醒，圣神甲咱激励，甲咱祝福，对啊。所以咱若会当实践甲圣神同行的生活，我相信伫咱即个信仰内面，就已经会当真清楚，咱所信的是啥物，咱所倚靠的是自尊，咱倚靠伊会当帮助咱的生活、家庭、工作、健康、教会、社会。咱拢会当透过安尼来真清楚，咱的祈祷是上帝听见的。阿们。这就是咱永光教会透过培育的学校来努力，互咱会当来实践甲圣神同行的一个生活。所以兄弟姊妹，我相信我若要来问讲，过去这训练毕业的，有毕业的在座有透过咱永光教会培育学校有毕业的。举手一下好无？袂歹咱第一等的对无好，来请放下哦我相信咱这毕业拢真清楚牧师在讲啥物，也真清楚为什么牧师甲伊归纳讲，这就是咱永光教会培育学校的特色，就是要实践甲圣神同行的一个生活。阿门吗？阿门。所以兄弟姊妹，其实伫你这个信仰内面，你敢无法度真体会要安怎甲圣神同行？安尼不要紧，无论你有完成培育学校，还是无，你拢会当搁一摆入来咱的信徒嘛有人讲，牧师我搁会当搁读一摆无？会使无？会啦，搁会当搁较深的领受呢。我就感觉牧师，我对一个课程，我想要搁转来听。搁转来搁较深的了解学习，会使无？当然是会使这课程，这个学校是咱大家的是每一时阵开放，咱拢会当来参加。照着这个咱的课程的要求，我相信咱拢会当有真实的一个学习甲得到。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伫信仰、伫生活中间，真正会当去听圣神的声音，真正会当去体会圣神在甲你讲话，真正会当去体会讲，我透早起来，我就欢迎圣神，我就感受到，我有喜乐满满。虽然今仔可能阁有真侪工作爱做无闲，阁有重担，毋过透早起来时阵，迄个毋是忧伤的，毋是感觉压力足大的，无。透早起来时阵是充满喜乐的。为什么？因为安尼你会当证明圣神是甲你同在的。阿门。若是对外围来，这邪灵是要压制咱的，总是圣神是要担当咱一切的重担，
互咱会当真欢喜，充满愿望，伫每一个的生活内面，拢经历甲伊同行的一个喜乐。所以兄弟姊妹，咱求上帝帮助咱，诚做永光教会每一个信徒同工，牧师期待咱伫即部分会当真深深去体会，诚做你生活真重要的快乐的来源。这是上帝互咱永光教会伫即个时阵、即个坎站内面，我相信这是上帝伊爱咱做的。咱看保罗伊安怎讲，讲咱若是靠圣神得到活，就着靠圣神来行事。阿门。哦，咱若靠圣神得到得胜，哦，得到活，那安尼，咱就爱靠圣神来行代志，这是理所当然的。所以，就靠圣神来活，也得靠圣神来行代志。阿门。是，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会当对这段经文内面，咱知识总是，咱会当体会到。咱看使徒行传五旬节圣神降临这件代志啊，会当讲含四福音中的记载耶稣诞生的故事，会当讲是相共显得重要。这是使徒行传若开始无有圣神伫五旬节的作为，安尼应该讲就无有使徒行传这个传记，就无。嘛会当讲就无有教会的建立，就无。所以五旬节圣神的降临有重要无？有。若是五旬节圣神无降临，无照着耶稣所应允的来教，那安尼就无有教会。伫历史中2000多年来，就无有教会建立无。哇，这是一个真重大的一件代志。所以，咱求上帝帮助。耶稣伊要离开世间的时阵，甲这学生安怎讲？讲恁毋通离开耶路撒冷哦，就爱听候爸所应允的，就是恁听我所讲过的。牧师拄啊食一点仔物件，所以为了砸掉，毋是感冒啦哈，所以免烦恼哈。好啊，伊讲约翰是用水行洗的，阁无偌久了，恁要得受圣神的洗呢。阿门。耶稣所应允的，就伫五旬节，因为这学生因正无离开耶路撒冷，伫遐伫听候，大家组织做伙哦，大家组织做伙哦，然后伫马可楼的中间，迄个时阵差不多120个人伫遐聚会，圣神就充满着因。然后因这款的作为呢，圣神的作为伫的身上就愈来愈明显，愈来愈明显。所以兄弟姊妹，这嘛是咧应验先知的预言呢。先知以赛亚讲安怎？讲等甲上帝的灵对顶面灌压咱，灌压恁，旷野就变做肥田，肥田看起来就亲像树拿一般样。阿门。以赛亚先知，伊用这个外在人会当去体会来讲，当圣神充满的时阵，灌压伫恁中间的时阵啊，旷野要变做肥嫩的田，肥嫩的田要看起来亲像树拿一般样。伊用安尼在表露啥物？讲当圣神啊充满伫人的顶面的时阵啊，人的生命内面，若有旷野的一部分，无论是你的身躯的软弱，还是讲你的家庭的软弱，还是讲你本身家己伫社会、伫教会，还是讲天然的任何，是遐个亲像旷野，遐在打扫的一个境地内面，伫你的生命中间，若有即款的境地啊，伊要讲圣神啊充满的时阵，才会拢要变成做安那改变，变成做丰盛呢。好，哇！不但安尼，伊嘛是在讲一个事实，就是伫咱手所做的工，当圣神灌压伫咱中间，咱的手所做的工，就要安那要有丰盛的加倍祝福伫咱的中间。所以兄弟姊妹，无论伫你的个人，还是家庭、教会，还是城市，无论什么款的灵，
领域的中间，那是因为有圣神伫迄个中间作为，咱接受圣神，咱欢迎圣神，咱亲自去经历圣神的同在。伊讲，遐个亲像属灵的爬远的所在，路未换新。阿门。兄弟姊妹，这是一个极大的一个应允。然后这个应允，咱看到新约五旬节的时阵，就伫迄搭遐来兑现咯。所以圣神管压一定会带来医治甲丰盛。阿门。咱做伙来讲哦，讲圣神管压会带来医治甲丰盛来。是圣神管压的时阵，会发生这个奇妙的事。咱对五旬节的时阵，圣神充满了后，咱所看见的，这拢是事实，拢伫遐底证明这个代志哦。所以兄弟姊妹，咱求上帝帮助咱，会当更加深深去体会，当时圣神充满的时阵，因为迄个是五旬节，是所有的犹太教拢倒来到伫耶路撒冷来过节，一个真重要的节期啊。所以有真侪对各国倒转来遮个侨民啊，哇，因拢真戆硬，较有即款的代志。因为这个世道圣神充满因的时阵，伫当时圣神就互因一个真特别的一个恩赐，就是因会当讲逐样的口口，哦，讲逐样的口口，逐样的逐国的方言啊，哦，所以这个人会感觉讲，这个人。伊毋是住伫迄个外邦的家里哩，吼，住伫种遐，迄是安那？咱所轻视的一个姓啊，吼，因为安那？因甲咱有芥末啊，因甲外邦人做生意创啥？因已经污染啊，总是这个人，今仔日较有这个代志发生，今仔日较有这个代志发生，这互因感觉真戆硬呢。因毋知免怎，所以就紧走去啉一罐水吼。后来他发现讲，哇，原来安怎？因有特别对上帝福音的一个困难。兄弟姊妹，这是咱看当时咱看《使徒行传》这段经文内面。会当互咱看见一件代志，好，所以彼得就把握这个时间徛起来，勇敢来讲，真百姓啊，恁看见这个代志真戆硬对无？真毋知影到底会发生这个代志。伊讲恁将因钉伫十字架这个耶稣已经搁活，哎呀，上帝差派圣神按照旧约先知所预言。也按照耶稣所预言的应允的，但已经拢实现。兄弟姊妹，咱就看见当时彼得、约翰因大力来鉴定传福音，耶稣就是基督，就是弥赛亚。迄个困力就伫遐来甲圣神同工建立教会。兄弟姊妹，这是真特别的，所以求上帝帮助咱。兄弟姊妹，圣神的作为，伫即个2000多年来，足明显，拢伫教会内底运行咧，也伫信靠伊的人、期待伊充满的人的身上，拢继续有奇妙的作为。所以咱看见，咱的教会这新的兄弟姊妹，入来到伫咱中间，当因不断认真学习即个真理的时阵。咱看见因生命的改变，因讲话的改变，因的心思意念的转换，变较积极，佮较有愿望、有信心，咱拢会当知影，这拢是圣神伫咱的教会伫写使徒行传，互咱明白，咱所传的是真的，是通可靠的，是带着祝福佮快乐的。阿门。这是真重要的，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你若愈求圣神充满，每一日你一定有喜乐，有真实的平安。你所伫生活中间啊，厝边隔壁的人一定会发现，一定会发现，
愈甲你接触的人，就会当愈发现讲，你信耶稣的哦，你的生活会安那？你的即个想法啊，甲阮拢无啥共款呢。哇，你无啥物消极的想法呢？你这讲话拢是真积极的，拢是带出祝福的呢。喂，你真正无共款呢？人会发现无？人一定会发现。这是兄弟姊妹，这是咱的有缘，会当透过安尼来体会、来了解，这份信仰对你我带出来的祝福有偌济无？这非常的重要，非常的重要。所以兄弟姊妹，特别咱第一堂的咱年长的信徒，咱拢一直在做伙行这个信仰的道路。总是咱嘛知影，伫咱的肉体有事实是愈来安那，迄个机能常常佫爱进厂去维修对无？这个机能会愈来愈较慢啊，愈来愈较慢，愈来愈复杂，亲像囡仔需要人来斗扶擦。这是一个过程啊。总是较重要的是你的心，因为安尼就润呢，就无茫吗？无，你就爱相信，伫愈接近到见天父的面的时阵，你应该爱更加充满信心，充满喜乐，阁有真实的平安。因为你只要有信心、有平安、有喜乐，对咱的家庭、对咱的防护的，就是一个祝福。阿门。你若逐日伫遐吐气埋怨，安尼对家庭袂带来祝福。迄个毋是上帝予咱的，若是对圣神来的，我相信拢是真实的平安，拢有带出真实的喜乐甲祝福伫咱的生活内面。无论伫任何的所在，伫你的目房，有缘是安尼。阿门。这是你我真做基督徒，特别我伫甲咱这较年长的兄弟姊妹，咱这信仰的前辈讲，咱行到较尾站啊，最后一站啊，咱就爱甲这个信仰活个那真实，这对咱的家庭、咱的防疫、对咱的教会社会，拢是一个真大的祝福。也透过安尼，会当甲咱的后代讲，我所信的是真的。阿门。这个信仰是带出快乐甲祝福的。阿门。你看我逐日的生活，就是一个美好的见证哦。所以，愿上帝互咱有一款的深信。所以，我要甲圣神同行。阿门。我日日要心意更新。阿门。是，这是你我每一个人，无论什么款的年龄，咱既然上帝互咱有这个极大美好的信仰、大快乐的信仰，咱逐日会当活出安尼来哦。咱看伫这个中间，牧师搁要来提一个字，甲咱做伙来思考。伊讲，因就互圣神充满。这个充满有特别的一个意思哦。意思在讲什么？因就互圣神充满了，因所行出来、表现出来这一切，就伫这会当互咱知影。当接受圣神的时阵啊，就成做圣神的器具，也透过你我领受圣神了，伫咱的生命、伫咱的生活内面，就会当展现圣神的作为甲能力伫咱的身上。阿门。所以即讲，因拢互圣神充满了后，迄个充满了伊所行的遮哦，初代教会所行遮的，拢是在证明即件代志。当圣神充满，伊的快乐落来，智慧落来，伊的能力，伊的言语、想事，互咱的时阵，咱的心思意念改变了，咱就成做圣神的器具。圣神透过咱，就地向人讲明圣神的快乐。咱所信的这位上帝是真个活的上帝。阿门。哇！所以这个是真重要，互咱会当来了解。所以伫经文内面，咱有看几下的翻译，伊讲互圣神充满，也是讲接受圣神的洗，
也是讲圣神灌压，啊，佫有到13章52节，佫有表露讲爱继续不断，吼、所以圣神充满，毋是一时的尔，是爱不时不时继续来追求，阿门。对，继续来渴慕，吼，因为迄个渴慕是继续的哦，毋是即届今仔日领受了，好，安尼有够啊，安尼明仔载就毋免搁圣神充满，无咯，兄弟姊妹，咱伫即个训练的过程足清楚的哦。兄弟姊妹伫即个培育学校领，大家伫领受圣神的时阵，大家都足有感动的，所以牧师拢会提醒讲，你今仔日转去啊，要困进前，你要继续哦，继续去领受圣神继续上帝若已经有互你方言的恩赐，你就爱继续用方言祈祷来造就家己哦，好，互你的信心要坚定。我甲因讲哦，讲你转去若3工无继续操练，我甲你讲无去啊，就无去啊，你就会奇怪，伫教会会使，伫厝拢无法度。因为迄个渴慕的心无去，这是做无彩对无？所以咱是爱逐日操练，逐日操练，继续不断来求圣神充满，求圣神灌压咱，来领受圣神的事，这是你我所会当了解。所以，咱看伫旧约内面，圣神敢若会降临伫某一个圣神要爱。互因有使命的人的顶面尔，比如讲，圣神降临伫扫罗的身上，哇，扫罗会当讲方言，哇，这个扫罗后来上帝互伊做以色列的第一个君王嘛，对无？这个扫罗先知去找伊的时阵，伊足谦卑所以圣神就充满伊做印证哦，总是。咱到看伫五旬节圣神降临时啊，是普遍伫每一个人的身上哦。有包括妇女甲儿童无？有无？恁感觉有无？有啦。既然是普遍的，所以妇女、儿童，当时妇女是较互看做次要的嘛，迄个是过去的传统。总是咱看见伫当时妇女甲儿童拢领受着圣神哦。所以兄弟姊妹，咱的儿母会当领受圣神无？会啊！咱在看因的敬拜，因投去敬拜，咱看伊的态度，咱就知影有圣神充满伫伊顶面无？伊的生命有在更新无？咱拢看会出来啊！哇，这是真特别的一件代志哦。所以这嘛是在有照着有言来成就哦，用你先知所讲的哦。了后，我要将我的灵灌压伫见有迄气的。恁的儿女要讲有言，恁的老人要做异梦，少年人要看见异象。阿门。哇，这是旧约，这是无可能的。总是先知有言，对上帝所领受的，所以到伫新约就正这代志，也到伫咱即马继续有这个代志在显明啊。所以你爱逐日甲圣神讲，圣神。我要甲你同行，阿门。咱即马来讲来，圣神，我要甲你同行。对，每一日透早起来，咱拢得用喜乐的心欢迎圣神。圣神啊，欢迎你甲我同行。圣神，我知你甲我同行，我今仔日一定是拢福气的。有挑战，我一定会当搬过。阿门。是，咱安尼宣告，伫咱基督徒的生活内，每一天咱拢会当有新的领受。阿门。愿上帝帮助咱，透过今仔日，甲咱的分享，真实际的基督徒的生活，会当来深深的体会。好，来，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经文来。天后圣的神对顶面拼落伫日，旷野变做肥的田，肥的田看做亲像树篮。以赛亚书32章15节，搁一摆来。天后圣的神对顶面拼落伫咱，旷野变做肥的田，肥的田看做亲像树篮。以赛亚书32章15节。以赛亚，
要到3000年前的先知以赛亚，伊就安尼来预言呢。讲圣神若充满伫咱，上帝的神若甲咱同在，管压伫咱的生命内面，若是有遐个抗压，就要成做肥嫩的田。迄个肥嫩的田在讲什么？讲是丰盛的，是有水源管压的哦。然后这个肥嫩的田看起来就亲像树篮遐尼的形状。你的生命要愿意得到这款无？阿门。愿上帝帮助咱咯。这时阵咱起立，咱来念这条诗歌。相信阮需要你甲阮同在，阮需要你甲阮同行。无论阮的境遇是甚物，阮所拄着现在的困境是甚物，阮若相信你甲阮同在同行，阮心就有平安。你所予阮的毋是灾害，你所予阮的是带着祝福的应允，也实践伫阮的生活中间。多谢你祝福阮的教会继续往前来去，也帮助阮会当透过福音
吸引人来到伫你的面前。既然你选调的拢无落空，既然你所选调的也要教阮同行即个天路，搁互因，搁互阮会当愿意一世人来服侍你。多谢你听阮的祈祷，一切荣耀归乎你。求你将平安、喜乐放伫阮众兄弟姊妹，每一天对清早目睭天开的时阵，到是暗时归暗，拢会当去经历圣神的同在。多谢你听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请坐。奉献，咱请同工来准备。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是信心的行动。请咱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台湾高主是阮做主，强逼了受我命转开始奉弯，信心感化，地天开来，多大主阮是心所愿，甘心乐意心意，一切所有拢属你，阮上甲阮的上甲你，阮要做是应互你。兄弟，请起立。台湾高主是阮做主，强逼了受我命转弯，信心感化，地天开来，多大主阮是心所愿，甘心乐意。一切所有拢属你，阮上甲阮的上甲你，阮要做是应互你，阮上甲阮的上甲你，阮要做是应互会众请坐。以下事工的分享，咱要请阿伦新学生来主持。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做伙来关心咱即礼拜的事工。好啊，即礼拜导读的题目是朋友。对，朋友非常重要，必须慎选朋友。朋友不仅意气相投，更应彼此鼓励、激励信仰。意思是讲，咱爱有咱平常时有咱的朋友，咱的信仰，咱伫教会内面，咱嘛有咱属灵的朋友，做伙伫信仰内面成长。阿门吗？阿门。好，咱来关心咱的事工。好，央青牧区伫昨昏的时阵是因的报道，因有30个人参加，有9个新朋友。好，啊个永伟牧区嘛是38个人参加，7个新朋友。好，照明牧区嘛是40个人参加，有9个新朋友。阁有好，所以总共咱这幸福出游，咱有11场，有518个人参加，226位的新朋友，咱将咱的普歌声荣耀归乎主耶稣。咱希望这个新朋友嘛当继续，咱甲有连结啊，因嘛当来到咱教会，甲咱做伙聚会。好，
好，保育学校今仔日是因的等于第2堂的宣誓因的毕业典礼，因所写的灵修的笔记，即马嘛放伫后壁，我看着，好，放伫后壁会当互咱来看。因灵修笔记你会看会出来，有人画图，有人做认真伫写，所以这就是因伫记录因甲上帝亲密沟通的这个过程，咱等一摆当来去看，来去参考。好，这是影片。无比朝梦想出发，航向海洋，快乐无比朝梦想出发，航向海洋，快乐无比朝梦想出发，航向海洋，快乐无比朝梦想出发。美好的一天，心情很阳光，快乐的起航，跟自己要出发，幸福飘摇，停不住的欢唱，啦啦啦啦啦啦啦。美好的一天，心情很阳光，快乐的起航，跟自己要出发，星星飞扬在浩瀚天空上，啦啦啦啦啦啦啦。白色的浪花绽放着一朵朵美丽的希望，看着海洋蔓延你我的梦想，迎风未来来前航。我是航海王的夏令营，伫这个拜三就开始来举行。今仔日报名截止，所以咱嘛邀请小6的毕业生甲国中9年级的毕业生咱来参加。伫这个营会内面，因经历一个新的过程，到人生的后一个坎站，咱就有安尼真好信用的教育伫内面，所以咱会当继续咱就算无办法参加，咱拢年纪较大，毋过来当用运用咱上有气力的武器来甲因支持，是啥物呢？就是咱的祈祷，阿们。好，下一个，这嘛是影片。我想给你所有赞美，完全没有保留。不管我感觉如何，我相信你。我怎么了？Oh my praise， 我服我了。天上神感恩，因他先爱我。Belongs to you。唯有你配得，耶稣，我要高举你生命，我高举你生命。好，这是 Super Kids Summer Camp， 就是咱的儿童的活动，伫7月25号到28号。咱都嘛看到影片，因除了有信用敬拜而乐，因嘛阁有学习安怎做家事，这非常的重要。所以咱希望这个囡仔会当知影要怎尊荣上帝之外嘛，尊荣因的父母，尊荣因伫家庭内面的生活。好，下一点。好，伫7月7号的时阵要召开中集会，请小组长嘛做伙来参加。好，6月30号礼拜了，伫 B3教室要召开这个关怀一步的单工会议。好，7月7号，主力服侍人员1楼的招台单工的训练会，所以嘛邀请新加入的单工做伙来参加训练。6月30号前，请有安排着爱替青少年的营队的语言的服侍，才会单工将你的语言教来教出来，教干事。好，7月7号的时阵，咱的新北市全人生命教育协会，就是咱教会协会有这个会议，
晡4点要来召开。7月1号，咱拜一，咱伫咱的副堂11点到11点半嘛，有安尼宣导反诈骗的即个活动。好，一件足恭喜的代志啊！咱做伙来欢喜，就是御宴的后生对无？对，后生对，后生御宴的后生，为美国加州大学毕业。伊考到南加州大学的公共政策硕士班，所以咱真正是将荣耀归给上帝，真正是非常的厉害。哈利路亚。好，健康的大德部分，咱继续为这人来祈祷，求上帝，赏赐因开来，求上帝甲因指示，互因知影，咱嘛透过咱的祈祷来甲因支持，来甲因陪伴。好嘛，鼓励兄弟姊妹，咱会当到咱的教会网站。啊，就是咱的IG 和 Facebook 等等，继续搜寻咱的英文教会，会当将这个资讯来分享出去，予大人来看到咱教会事工甲活动。好，以上这个时阵，我邀请咱大人起立，咱做伙用这首诗歌来请安。你主来临就好哩。平安福气满满心，欢喜心来充满你，短梦大力力大福气，上帝就好你，就好你，伊的灵光照你，一路充满你，烦恼拢无你，主事大福气，上帝就好你，上帝就好你，就好你，伊的灵光照你，一路充满你，烦恼拢无去，主事大福气。咱向左向右，上帝就好你，就好你，伊的灵光照你，一路充满你，烦恼拢无去，主事大福气。一路充满你，一路充满你，烦恼拢无去，主事大福气。咱继续邀请主牧师来祝祷。但愿大开咱的圣神，逐日引带恁的脚步，也甲恁同住伫恁的家，伫恁所徛起的所在，也愿伊甲恁同行，引带恁伫逐日的生活内面去经验耶稣基督的救恩，上帝无限的疼痛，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平安，平安。请坐，咱今日敬拜就到这，愿上帝引带咱每一日的脚步。